朋友，我们现在来介绍6个符号英文法当中第5个记号，叫做子句。子句就是这样子带出来的，这是一个在英文当中非常特别而且非常重要的一个记号。根据过去的学习，我们知道英文出来的时候，先找主词，找动词。我们看这个例子 ，She loves， 她爱，她爱什么东西呢？我们看到这后面，我们后面一直往下看，她爱什么呢？She loves a man， 她爱一个男生，这就是1、2、3带出来最重要的英文的前3个单位。再出现的字就有可能有后面翻译前面的形容词的现象。我们继续看下去，她爱一个男生，一个什么样的男生呢 ？With courage， 介系词加名词 ，courage 叫做勇气，所以勇气的意思就是勇敢的一个男生，后面翻译前面，后面翻译前面。那么如果遇到有子句的时候，要单独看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子句 ，because she is， 子句里面也有主词有动词，因为她是什么呢 ？A small woman， 因为她是一个小女生，所以她喜爱一个有勇气的这样子的一个男人。好，各位，这就是现在我们要介绍的非常重要的子句。子句就是由这样子的这个中括弧里面有一个字，这个字在学校教的时候叫做关系代名词、关系副词等等的，我们听完都觉得听不懂，所以很简单的，现在这个词叫做一个手，这个手带出来一个子句，而子句呢，很重要的关键就是要单独的来看它。现在我们来介绍下面的3种不同的子句。第一种子句叫做形容词子句，我们看到第一个现象，它一个手后面带出主词动词。She is a girl， 她是一个女孩。Who I like， Who 这个手就是指这个女生 ，I like， 我喜欢的这个女生，她是我喜欢的那个女生。形容词子句还有第2种现象是这样子的，手兼任主词的现象，后面接动词。She is a girl who studies hard。各位看到这个 who 就是我们的手 ，studies 是动词，所以这个 who 呢兼任我们的主词。Who studies hard？ 她是一个用功、努力读书的女孩子。这2个子句我们会注意到，这个 who 的后面有主词有动词，所以这个 who 也可以被省略掉，是可以接受的。所以我们的这个 who 有时候在英文上会看不见，不过我们的6个符号在书上都会保留这个空格给大家看，表示这个地方被省略掉了，因为它后面有自己的主词、自己的动词。可是各位看到这个句子 ，who 的后面直接接动词，表示这个手要兼任主词。既然是主词，它就不能被省略，所以这个 who 要保留在这边。这是形容词子句的现象。现在我们看第2种，叫做副词子句。副词子句就非常简单，就是规规矩矩的手、主词、动词。I like the girl， 我喜欢这个女生 ，because she is nice， 因为她人是很好的。这个 because 带出主词动词，标准的副词子句表示原因。再看第3个，叫做名词子句。名词子句一样，第1种情况手后面有主词动词。What I need is money， 各位，这个是一个主词，我需要的这些东西，这是主词，就是什么呢？钱。好，各位，这个句子看起来就有一点深度了，其实很简单。这样子合在一起叫单独看，所以这个是一个主词。还记得我们的主词有长有短，这里千万不要以为它有3个字，而是一个整合在一起的一个单位，叫做主词。我需要的这些东西呢，又是 money， 就是钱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到手兼主词的现象 ，I don't know what happened， 我不晓得发生什么事。这个 what 就是我们的手，同时兼任主词。后面带动词，我不晓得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所以各位，英文的子句有3种东西，第1个叫做形容词子句，第2个叫副词子句，第3个叫做名词子句。每一个子句都要单独看。如果各位了解这个观念，在英文看起来就非常的容易了。所以说来说去，简单的6个符号就是把英文分成一小节一小节，子句就是一小节。让大家一看就能懂，一懂就能牢牢记住。可是各位一定要记得，
一定要有声音，有声音才能够记得住，才能好玩，进而能够缩写运用出来。各位如果对英文有兴趣，希望快速学习，能够学完，能够用，能够考，那就希望各位用六个符号英文法来帮助大家。那么我们现在介绍的叫做子句，在下一次我们会介绍分词句构，那我们就等下回来分享了。那么要用6个符号来学习英文，就是请各位利用函授课程来学习，这是正课，然后再到网络会员区去做，或者是听一小节一小节分割的考题。希望6个符号英文法快速的能够帮助大家学习用跟考英文。